来教小猫子学走路。今天这几个小家伙已经出生18天了，但是他们几个还没有会站起来走路的，所以今天呢，我来教教他们。不学。矿泉水平时就迷迷糊糊的，所以教他学走路之前，得先让他坐直，把脑袋抬起来。但是矿泉水吧，就有一个问题，只要脑袋一抬起来，他就犯困。最后也是好说歹说的，可算是给面了，费了老大劲儿，颤颤悠悠的坐起来了。可是他那后腿还没劲儿啊，坐是坐起来了，但是一直打晃。那么最重要的一步就我来教他了，提臀，站好，好，保持住啊，站稳了，然后可以往前走了。来，试着往前走吧。脚够不着地，怪我了，给屁股太高了。来，这回屁股放低点，咱们再试试。谁教你这么爬的呀？咱是小猫，不是小蛆，这不能再教了，再教成爬行动物了。以后拿脑袋走路可咋整啊？要说他们几个有做得好的也有，看着小饮料做的可直溜了。小饮料每天不是在吃，就是在吃的路上。我说让他走2步，拧头就走了，一点面子不给我。我给他抓回来，他就搁这装睡。行吧，这次就放过你了。哎。啤酒作为这窝里的老大，长得是最胖的。本来还说想教教他走路呢，结果他自己已经站起来走了。而且前2天我不说他偷感很重吗？你看他干啥呢？抱着尿不垫搁这作上了。孩子小就是好哄，啥都往嘴里炫。这玩意儿咋的？是传染呐？这大碗面你能不能学点好啊？那傻猫才上去舔垫子去呢。大碗面，你今天要走不明白，那就是个事儿。我发现呢，这小猫一批比一批难带了。我寻思让他跟这个小鸡学学走路，他倒好，瞪俩眼珠子就给你睡着了。反过来再看小老5块9，他其实还是挺有走路天分的，只不过像这种千里马需要一位伯乐来指引，恰好我就是把他们变成了小蛆。